你以为 iPhone 就只能默认这个来电铃声？其实我们只用提前转换好音频文件，然后长按出现菜单，点击共享后，选择用作铃声，就能快速的设置来电铃声。你以为滑动设置闹钟时间这样真的很方便？其实只用轻点一下时间区域，我们就能通过输入更准确的调整时间了。你以为一直按住音量减键，铃声音量就已经最低了吗？当你打开控制中心，长按音量调节按钮，还能手动下滑调得更小。这些 iPhone 隐藏的小技巧，虽然冷门，但真的好用。